关于我的一个什么，我的紧张程度，好不好？对，大家越热情我怎么样，我的紧张的心态就会越轻松一些。对，说话自然点，别夹字音。他没有夹字音呢，我感觉没有啊。我还没有夹字音呢，宝贝，我还没有夹字音哈，家人们，看卡宴是不是没有问题哈，宝贝。想看任何车型，您都可以扣在我们的公屏上。大家今天给您介绍不同类型的保时捷，给大家关注一下，好不好？对的啊。哎，换人了吗？也许我是换了张脸啊，宝贝。也许我是换了张脸哈，宝贝。大家有想看什么车的类型啊？想看卡宴是不是？四叶草宝贝想看卡宴是不是？那一会儿我们带大家去看一下卡宴，好不好？那么现在第一台车想看马看的 Q 一，想看帕美的 Q 二，好不好？螃蟹被送到饭店了，你们好残忍。Hello， 是呆呆哎，有没有认识我的？有没有是我老粉的？我们把小姨扣起来好不好？有没有认识我的？我看看有没有让我眼熟的好宝贝们。啊，大家都认识我是不是？认识我的宝贝，记得一定要把我们的赞和关注往上点一点，点关注不迷路啊！也感谢大家送的小爱心啊，人间自有真情在，是个红心也是爱啊，是不是？对的，好，那直播间大哥们都很多人想看那个。帕美啊，想看帕美是不是？来这样子吧，我想问一下大家，大家想看卡宴的，我们扣播小一；想看帕美的，我们扣播小二，好不好？我今天听大家的，因为呆呆是一个新人主播，那么怎么办呢？我全部听大家的。哎，对了，我们还要今天给大家送一个，作为我的新人福利，我要给大家送什么？对，来，给大家看一下啊，我们保时捷的水杯，对不对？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想看卡宴还是想看我们的帕美啊 ？Q 二的比较多啊。嗯 ，Q 二的比较多是不是？嗯，那我们待会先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帕美好不好？好了。呆壮壮不理我，我是呆瘦瘦啊，宝贝，我是呆瘦瘦啊，我不是呆壮壮。好了好了，快点说车。好的，没有问题哈。在说车之前呢，我们先给大家介绍一下今天的榜一。在我下播之前，我们的榜一会给大家赠送一个什么呢？我们保时捷独家定制的一个水杯送给大家，这也是我们对大家的一份心意，好不好？所以大家有能力的哥哥姐姐们可以往前坐一坐。往前冲一冲啊！好，感谢抖音重重送的小心心啊！换人了没换人啊？嗯，哇，谢谢呆总，不客气不客气啊！所以你们一定要点赞啊，一定要点赞。这样子吧，我们点赞上2万，我先来抽一个宝贝，送我们的波尔多红的钥匙扣送给大家，好不好？对的。那么之前呢，先给大家发波抖币福袋流量场啊！不可以不喜欢螃蟹，美女要一起夸，美女要一起爱，是不是？是的。好，那么现在看一下我们的帕拉美拉这台车好不好啊？好了，那正好我正好在帕拉美拉这里。是的。怎么样？我今天位置是不是选的还不错，学长？对，是不是选的还不错？嘎嘎香啊！是吧？那好，那我们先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的2022年新版的这款帕拉梅拉，有没有家人能够告诉我这款帕拉梅拉是什么颜色的呢？可以跟大家互动一下。对的，有没有直播间的大哥们知道的啊？有没有哥哥姐姐们知道这款帕拉梅拉是一个什么样的颜色呢？哦，对了，左上方的福袋大家不要忘记了，可以去领取一下，送呆呆一个灯牌。是的，照亮我的美，亮了灯牌你就会发现呆呆比现在更美丽了，好不好？对的，对，我又回来了，你看你现在挂着宝马的团了，是不是要注意一下我们保时捷的团啊？我好难过，你居然挂上了宝马的团。我跟你说，年少不知马看好，错把某宝当成宝啊，宝贝，我希望有一天你可以投入我们保时捷的怀抱，好吗？啊，好的。好，有直播间有大哥说是黑灰色，有大哥说是黑玉色啊。我刚刚有宝贝看到说是白色。啊，是白色。怎么是白色呢？是的。还有没有宝贝知道这款帕拉梅拉是一个什么样子的颜色呢？是什么样子的颜色？左上方的黑玉色。哎，有人说出来了，是黑玉色，很懂，真的很懂行啊，宝贝们。来，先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这款帕拉梅拉呢，采用的是一个什么黑玉色的一个金属漆哈。来，大家知道金属漆跟我们普通漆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有宝贝们知道吗？有哪里不一样的地方啊？黑色。是的，乍一眼一看它是一个黑色，但是它不是普通的黑色哈，宝贝们，不是普通的黑色，它是一个黑玉色的金属漆哦。对，五颜六色的黑，好吧。我们左上角的福袋给大家发了那个抖币福袋，好不好？总共有10个名额，现在呢只有很少的人参与啊，所以说大家没有参与的也参与一下啊。是的，没有错啊。左上方的福袋大家不要忘记了，一份抖币也是我们的关心，也是我们的爱。照亮的灯牌你会发现呆呆比现在会更好看一些哈，宝贝们。螃蟹去哪里了？螃蟹去你心里了呀，宝贝。来，我们给大家接着看车哈。好嘞。这款是2022年新版的帕美啊，大家也刚刚给大家介绍了，这是一个什么黑玉色金属漆，对不对？金属漆和普通漆最大的特点是区别在哪里？大家知道吗？就相当于我们的金属漆，它的硬度会更高一些，它里面添加了什么金属的一个什么粉末在里面，所以它的刮伤程度不会那么轻易，对不对？对的啊。好，有大哥说了啊，帕拉梅拉有现车吗？对，这台就是一台现车啊。是的，没有错啊，这台就是我们的新车和现车。哎，大家怎么都不问我想不想跟大家一起试驾，都没有人想跟我一起试驾的吗？对呀，没有人想跟我一起试驾的吗，宝贝们？对的啊。
没有人想要跟我们一起试驾的吗，宝贝们？抓紧时间啊，有没有想要跟我们一起试驾的？好，直播间有个大哥问的问题啊，可能大家都想问啊。啊，是什么呢？每卖出一台保时捷，保时捷就要重新招聘一名销售，是真的吗？当然不是真的，风里雨里，呆呆一直在这里等你。那接下来我要跟大家说一下哈，我们的展厅的地址是在哪里呢？我们是在安徽省合肥市庐阳区蒙城北路与郭阳路的交叉口。风里雨里，呆呆在展厅里一直等你哦，宝贝们。对的，好，那我们报一下这台车的一个价格好不好？嗯，好，给大家看一下。新款的帕拉梅拉价格呢，基本的一个价格是在97.3万，落地的价格呢是在多少价格？120万到130万的一个区间哦。支持您3到5年的分期，以及家里全系车型的置换，是不是还是非常的实惠和划算的？是的啊，他们都说甜美系美女天花板，这不叫天花板吗？我的天！真的吗？我真的是天花板吗？我真的是天花板吗？因为销售和车主跑了，不会的。风里雨里，呆呆一直在这里等你。想要呆呆陪您试驾的，我们把小姨扣起来，好不好？是的，想要来试驾的扣波一，好不好？想要来试驾，想要呆呆陪您一起试驾的，我们把小姨给扣起来，是的，好不好？那么怎么联系到我们呢？来，呆呆给大家演示一下啊。来，怎么联系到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点击进去我们的庐阳保时捷号，我们点一下它的一个头像进去，然后直接去怎么样？去私信我们，直接去私信我们啊，是就可以了啊。对，我们的销售顾问一直在这里等大家。呆呆这个屏幕得换了啊，都摔得乱七八糟的。这都被你发现了是不是？我是一个特别爱摔手机的女主播，一生气就摔手机，好吧？我们看一下这台车的车灯好不好啊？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款车的车灯。新款的帕拉梅拉呢，采用的是一个4点式的一个车灯，来给大家看一下，也即将是采用的一个什么挖眼式的一个什么大灯，所以看上去是不是觉得更加的大气？哎，是不是？来，我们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啊。又是老郑开心的一天，你真聪明。真聪明啊，好吧，好啊，我们稍微等一等啊，呆呆要调整一下啊，螃蟹是不是被煮熟了吗？螃蟹没有被煮熟啊，螃蟹今天休息啊，所以说大家不要着急啊。关于有大哥问我们这台车是不是要加价啊，这台车不加价啊，不需要相信我们后台好不好啊？是的，没有错，我不相信就我一个人买不起，我也买不起啊，宝贝。来，能买不起的扣波一好不好？然后看有多少人买不起、啊。是的，想要带他一起试驾的，我们扣二；买不起的，我们扣一，好不好？行，我们看一下、啊。那我必须得把小姨给扣起来了。那我这样蹲下来可以吗？可以，没问题啊，没问题啊。来，想不想看我蹲下来，宝贝们？不已经蹲下来了吗？那我是不是现在应该可以站起来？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前脸哈，这款帕拉梅拉。它呢采用的是一个什么3段进气格栅，大家有没有知道进气格栅是什么？神马是进气格栅。神马是进气格栅。对，神马是进气格栅。这个小姐姐好温柔啊，真的温柔啊、我今天还跟大家讲，我问你要温柔一点，不要那么暴躁啊。她说我好凶的，她说我一点都不温柔，我好难受。来，宝贝们，现在我们基本上是200多的在线人数，我们抓紧时间，我们把赞往上冲一冲，好不好？点赞上20000的话，我们给大家送一个波尔多红真皮的保时捷内饰的。那么现在多少点赞呢？来看一下，现在才15000的点赞，难道你们不想看呆呆表演才艺了吗？是的，呆呆今天给大家劈个叉，三口一头猪啊，这些都不行啊，这些都不行。谁说我不行的？我说了，我吹拉弹唱样样行啊，劈叉都行的。从小独立呼吸，会玩智能手机啊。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一个进气口，新款的帕拉梅拉呢，也是给大家做到了一个什么，增大了它的一个进气口的，对不对？有没有家人知道我们的进气格栅是神马呢？是神马呢？呆呆是安逸毕业的吗？呆呆不是啊，但是比安逸有可能还会好一点啊。科班出身啊，特别厉害啊。那有没有家人知道我在做保时捷主播之前我是做什么工作的呢？大家可以猜一下我是做什么工作的呢？对，来，大家可以猜一下、手表是浪琴的吗？我买不起，哥哥。哥哥，我买不起。对啊，感谢英雄联盟送的小星星啊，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送的小星星，你们的爱意我已经收到了。当然了，今天也会给大家赠送我们的一个什么保时捷专属定制的一个什么水杯送给大家、所以有能力的家人们，我们可以往前排坐一坐。哎，就是这个啊，我不好拿，不好拿是吗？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蓝色，我觉得应该算是一个什么龙胆龙的一个颜色，是不是？龙胆龙，龙胆蓝的颜色。来，保时捷车标，我们独家定制的水杯啊，我们是送给我们家的宝贝哥哥的。行，直播间已经400人了啊，400人气了。来，这样子，我们500人气，我们接着往上冲一冲。今天上了2000人气，呆呆给你们才艺展示，好不好？对，好的、想不想看呆呆才艺展示的？对，呆呆三，给大家说一个三口一头猪的故事，好不好啊？三口一头猪的故事不是我的强项哎，这个是小螃蟹的强项。好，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这台车的一个轮毂好不好、好的，没有问题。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轮毂。来，走到这边，到这边，这边、这边是不是、那边曝光。你居然不跟着我的脚步走，让我跟着你的脚步走。那边曝光嘛，对吧？这样子可以吗？这样子看到了。啊、对，后面这个啊，好吧。对，有任何问题的话可以详细我们后台。对，这是我们的新主播，那么直播间600多位家人了，我们给大家再来一波自我介绍好不好啊？欢迎大家，我是你们的呆小呆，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虽然我的名字呢呆呆的，但是我。
不是人如其名啊，我看起来一点都不呆，我青春靓丽，从小呢说拉弹唱样样都强，并且我有一身的正能量，从小独立呼吸，会玩智能手机，我一天要吃四顿呢。所以你开心的话要来到我的直播间，不开心的话更要来到我的直播间，想要呆呆陪你一起试驾的，我们把小姨给扣起来预约呆呆陪你一起试驾，好不好？说真棒，嗯，呱唧，来，快点，掌声响起来，掌声响起啊！大屁手，星星送起来，好不好啊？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哦，宝贝们，螃蟹变化这么大，是的呢，变脸啊，家人们，来，抓紧时间，家人们，我们接着把我们的赞赞往上点一点，好不好？我们点赞上2000，我给大家送一个我们波尔多红的真皮的一个什么钥匙扣送给大家，然后等到我们的人气上到2000，大家给你们表现才艺，好不好？是的、啊、大家是想看劈叉呢，还是想看后空翻呢？这么为难我的吗？为了我的家人们，我可以的。好不好？空翻都可以啊！我的天，是不是？来，没有亮灯牌的宝贝们，抓紧时间了，把您的灯牌亮起来。哎，我怎么卡了呀？卡了吗？嗯，卡了，证明直播间被你美呆了，好不好？好，看一下我们这台车的轮毂，好不好、啊？嗯，是的，这款帕拉梅拉呢，是我们什么董事长级别的一款选配，是不是？嗯。所以它的车轮毂的选配呢，也是一个20英寸的，是不是特别的大气？对的、啊。是不是21寸的一个车轮毂的选配级别的啊，宝贝们？今天换主播，没有换主播，主播换脸了，宝贝。主播换脸了、嗯。是的，没有亮灯牌的，卡了，一直在卡，人气一直在掉。没有，我这边没有卡，哦、没有卡吗？直播间没有卡吧？直播间有没有卡？大家看一下我们直播间有没有卡？嗯、没有卡。我是卡卡上升了吗？看看空间是不是完全没有问题啊？你太紧张了是不是？因为我今天是第一天直播，我第一天给大家在这里直播，我是有点紧张的。对的。所以我们大家在直播间的一个热情程度和我的紧张程度是成反比的，大家越热情、怎么样，我越不紧张。对不对？嗯，卡宴了，想看卡宴，腾天哥哥一直在我们直播间想看卡宴，是不是？没有问题，一会带您去看一看我们的卡宴哦。想看我们车型的宝贝们，一定要记得左上方上点关注，下点赞，点亮粉丝灯牌，我们一起赚百万了，好不好？对的啊，主播有链接吗？主播今天到点赞到100万，把主播上链接好不好啊？不合适啊！哎，有宝贝在问在哪里买哈，宝贝们、我们给大家再次介绍一下，我们展厅的地点呢是在安徽省合肥市庐阳区蒙城北路与郭阳路的一个交叉口，风里雨里呆呆在展厅等你，想要呆呆陪你一起试驾的，我们把小姨给扣起来，好不好？我们把小姨给扣起来、我的小螃蟹呢，小螃蟹一直在你心里哈，宝贝们不要着急哈，宇哥。对的，小螃蟹在今天休息啊，周末啊，好吧。好，为什么我这么卡？稍微等一下。你是不是用的 WiFi 在看呀？我感觉我一直在卡，怎么这么卡？来，你用我的手机吧。嗯，那你给我换个手机。辉哥的无线流量还是挺好用的啊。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直播间，看来我要更改，我要变成5G了，宝贝们，来，哦，已经到30000赞了耶，学长。对，来，我们现在给他们发一下啊。嗯。给他们发一个钥匙扣啊。好，我们点赞到已经到30000了，我们给大家发一个主播手里面的这个。手机是我的啊，这个钥匙扣啊，发这个钥匙扣、可以，那我们送手机好吗？手机不行啊，这样子，手机不行。想要手机的我们扣一，不行。想要我们钥匙扣的我们扣二，好不好，宝贝们？好。来，这样子，有没有想要主播手里的波尔多红的我们保时捷黑马金盾的钥匙扣的宝贝？我们把小姨刷起来好不好？我直接随机选取一个幸运观众，我送给大家，好不好？想要怎么都扣一呢？都扣一是不是？要主播是不是？要主播那也不是不行啊，宝贝们。行啊，我们左上角的这个钥匙扣也跟大家发放了啊。嗯，是的，来左上方的福袋，宝贝们抓紧时间去领取一下，因为我们已经到30000赞了。今天会有3个波尔多红真皮内饰的一个什么钥匙扣送给大家，好不好？送给大家。所以在我们直播间不要